天气转凉了，这段时间呢，孩子咳嗽的特别多，有些妈妈呢很着急、很焦虑，为什么每天咳嗽那么几下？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一个呢就是找出引起咳嗽的根源，我们呢可以根据症状来初步分析判断。一个是呢湿性的咳嗽，比如说像肺炎呀、支气管炎呀，都有这种症状。第二个呢就是干性咳嗽，咳嗽时候呢无痰，可见于急性的咽喉炎、支气管炎等等。第三个呢就是过敏性咳嗽，比如说吹了冷风、空调或者粉尘等物质引发的这种咳嗽，多半考虑为这个过敏性咳嗽。第四个呢就是痉挛性的咳嗽，表现为剧烈的震咳，一声连着一声，常见于小儿那个百日咳呀、腹百日咳等等。